好了，那我们要看一支和空间的向量了。那我们前面算是把一支一支哦，就是空间的架构都已经形容完毕了。就是说，空间中你该去做怎么样判断？单垂线定理这些判断我们都用好。在空间中你怎么样去记录这些东西？我们也加了一个东西叫坐标。好，那都是全部都完工之后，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要把空间向量带进来。好，那带进来的时候，其实有一些东西早就接触过了。好，那我们就会讲比较快。比如说像现在要讲这个东西，叫做向量的内积。好，所以我们看一下，向量基本上它一开始的出现，其实也是为了物理出现。所以千万不要忘了，我们曾经有这么样的一个问题，就是有一个物体，我们的力量这样子拉，但是呢，这个物体呢在平面上呢是这样子移动。好，所以在物理上的话，我们就是从这件事情开始推展出我们的向量内积，这样可以吗？好，怎么样出来呢？他就说，请问一下做功多少？功等多少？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在物理上，我们物理上没有好，我们物理上就会告诉你说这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要找到这个夹角西塔，之后将我们的力量投射在我们的什么运动方向？写了2次，将我们的力量呢投射在运动方向。那投射下来的方法呢，就是长度乘上cos，那就变成投射在它方向，就变成这个长度。那之后呢，这个力量呢才是真正对这个物体移动的方向在做功嘛，对不对？好，那之后呢，移动多长的距离，那我们就乘上这个距离。好，那这个就是功。好，所以我们在使用这个技巧，就是你物理学到的做功嘛。只是我把顺序调整一下，本来 F 乘以cos，这一排可以换一下。F 乘以cos就是在做投影长度，力量的投影长度。那乘上 S 是移动量啊，刚刚我把长度都集中在一起放好。好，那这样一个过程呢，就是物理要的东西。数学呢就告诉他说，其实呢我可以用这个符号来记录它。所以数学就引进了这个符号，这个叫内积。好，这个上学期我们就教过。好，所以这样一个引入的过程呢，我们就定义这个就是这个，所以我们就定义了一个向量的内积的运算规则。好，这是按照定义写出来的。所以一个向量斗车一个向量，好，这个念斗车，大家都还记得哈，会等于长度乘长度乘cos。好，后面这2个都是纯量的运算规则，所以叫做乘法，都是乘。好，那我们在下一章我们会教到打叉叉，但是它会叫做什么 cross， 叫外积，但是它对的对象不是纯量，它对的是2个向量进行叉叉的运算的话，那我们念外积叫 cross。好，所以我们符号的部分的话，介绍到这边，可以哦。好，所以这是大家还熟悉的。好，那大家还熟悉的地方就是说，除了这样子去算之外，其实我们也可以利用2个向量，如果已经被坐标化之后，那我们好像也可以有这个算法。所以一个是定义，一个是代数。一个是从定义写出来的内积，一个是从代数之后写出来的内积结果，这2个都可以叫做 A 构成 B。那我们结合它们2个之后呢，我们就跑出了这个公式，叫做如果要找2个向量的夹角的话，你可以利用代数去算出内积的结果，除以代数化之后的长度乘长度，那就可以把它的夹角做出来。所以第3点算是把定义的内积方式跟代数的内积方式结合起来，得到了一个额外的收获。就是说2个向量找夹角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这个方法。OK， 好，那我们这边只是要去再说明一下，上面这个定义的话就不需要说明嘛，因为定义就是我说我们要求这个动作就是在做这件事情，好，这就是我们的定义，就不需要说明。但是呢，为什么代数完之后内积可以这样子算？这个我们就可以去做个小小的证明。好，所以我们看一下下2页，范例就是要证明。好，那这个证明的话，我们以前已经有做过，那我只是再讲一遍而已。就是说，当2个向量呢，按照定义来讲，内积就是这样子算。那为什么可以代数化之后，内积可以直接这样子算？那我们的做法就是这样子，证的开始就是我看证。好，定义绝对没有错，所以定义说内积就是由长度乘长度乘cos。
这没有问题。好，可是这个图啊，因为等一下你会引进代数嘛，那引进代数的话，就是你可以点坐标，点出坐标就有图形，所以图形这件事情呢，其实很重要，所以你可以稍微画个图，帮忙记录一下。那你在讲的西塔就是在讲这两个向量的夹角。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就会想一下cos西塔就是那个夹角的cos值，可是cos值好像也可以借由边长写，可是借由边长写的时候，好像有一个封闭的三角形，才可以执行余弦定理。所以这个时候你就需要再写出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就是这个向量，这个向量我们叫做 a 减 b。好，所以呢，我们为了要把cos西塔执行余弦定理，所以我们将右手边那个图形的另外一个边界找出来，我们定为 a 减 b 向量。那你可以透过这三个向量所形成的这个封闭三角形，透过它们的边长开始写cos西塔。那它写法怎么写呢？我写快一点给大家看，就是利用长度的比，因为这个长度就是 a 向量长度。这个向量就是 b 向量长度嘛，这个长度呢就是 a 减掉 b 之后的长度，所以我们可以写出cos西塔会等于 a 向量长度平方加上 b 向量长度平方减掉 a 减 b 向量长度的平方，除以2倍的 a 长度乘上 b 长度。好，所以cos西塔我们就这样子顺利的将它取消掉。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证明结果没有cos存在啊，所以我就希望cos这个东西可不可以透过代数化让它消失。所以我们现在让它消失的历程，那其他东西就照抄。好，那就写到这里。那写到这里，接下来的动作呢，就不用那么辛苦，可以先把可以约掉的东西约掉，这两个就约掉。那约掉之后呢，我们剩下的东西呢，总算可以把代数式写进来。好。因为你就是希望说，向量如果写成这样的形状的时候，我可不可以直接用那个坐标的结果来进行运算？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看一下，因为我们已经知道 a 向量，其实按照题目的要求就是 a1、a2、a3， 那 b 向量呢就是 b1、b2、b3， 那 a 减 b 向量呢，其实我们就知道就是 a1 减 b1，a2 减 b2。A3 减 B3， 这样一个流程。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写出了这是什么代扣，把这个搬到旁边。谢谢。好，所以这里呢，就是 A 向量长度呢，就是 A1 皮加上 A2 皮。A2 加上 A3 加上 B1 加上 B2 加上 B3 减掉中括号，所以有很多东西，这里我把它慢慢写，换个颜色。A1 减 A1 减 A 太丑了 ，A1 减 B1， 看一下。所以后面我们写的东西啊，基本上就是把这个长度平方啊，这个长度平方本来要开根号，但是平方根号就不用写，我只是把它照着写下来。好，所以这个证明的流程到这边大家应该很眼熟哦，应该有一点印象，就以前我们曾经证明过。那证到这边的时候，其实前面这里红色的区块，其实等一下减后面这个中括号的时候，其实会全区覆没。为什么？因为你看这里有一个 A1 平，这里打开有一个 A1 平，减 B1 括号平方出来也会有一个加 B1 平，这里有个减 B1 平会被消掉，所以我们相信这些平方都会被后面都消掉。好，所以这里的整理呢，我们就不多做展开哦，我们就直接写结果。
那个结果就是下面的2还是在，好，这些平方的配合后面括号里面的平方都会不见，但是会留下什么？减 2a1b1， 这个减负会得正，所以就会加上 2a1b1， 加 2a2b2， 加 2a3b3， 好，那这个2a 就会被约掉，留下 a1b1， 加上 a2b2， 加上 a3b3，OK， 这样的结果。好，所以我们就证明完毕。好，这就是说，一个向量如果写成代数式，也就是坐标表现的方式之后，为什么它的内积可以直接这样子去算？从平面到空间都能这样子用。好，所以我们都有证明过。OK， 这样可以吗？好，所以这也是一个技巧，就是说，未来如果人家要问你说，哎，为什么这个有这样的代数式？你就跟他说，因为你的定义是这样的定义。那我现在只是把你定义里面的每个元件呢，透过你代数的过程，把它丢进去，强制去运算，最后就可以得到这个结果。好，那这种流程呢，其实我们到第4章很爱用。第4章在教圆锥曲线，圆锥曲线我们会对图形下的一个定义之后，你按照那个定义去写出它的代数式，就可以得到它图形的方程式，就这样。OK， 好，那这个证明就结束了。好，那结束之后我们来看一下，那我们可以来帮忙算题目了嘛，所以我们看一下范例2。那范例2的第一小题啊，他问我 a 斗乘 b 啊，如果按照我们的定义来讲的话，应该是长度乘长度乘 cos。好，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得出来，我看得出来两个向量，我可以找长度，但是我找不到夹角。所以第一小题啊，我们要走定义这件事情来解，就解不出来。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想，你都已经把向量代数化了。那我何不就直接用代数式来算？好，所以就算出来，就1减掉2减掉2，出来它就是-3。所以走代数，走定义式解不出来，那就是走代数的算法就算出来。所以第一题解完。好，可是呢，代数式写不出来，但是没关系。因为代数式至少你知道它长度根号6，长度根号6乘上 cos。那因为你知道-3之后，你就可以从这里可以推出来，它等于6分之-3，就等于2分之5。间接知道它是120度。所以第二小题的问题你可以解决掉。好，因为你的第一小题你用定义解不出来，但是第一解可以解到这个地方就卡住了。可这个卡住因为我们有算出答案，所以我就知道这个答案是-3，所以cos西塔就这样子就可以推出来。所以把定义式跟代数式的两个结合一下，你就可以推出一些东西哦。所以这两个要互相搭配一下，不是所有的代数式都可以解决所有的题目的，因为不是所有的东西都可以把向量给你做标化，因为没有那么好。好，到这边可以了。好，所以这个范例2，这个练习就差不多。好，那cos西塔等于2分之-1，那你为什么知道西塔等于120度？这个你要去把三角函数的推算把它记一下。你想一下，cos几度会等于2分之1啊？60。可是现在是负的啊，第二象限嘛。所以第二象限跟60有关的就是180减60，答案出来120。可以去回想一下你曾经会的那个角度换算，还是要活用一下。OK， 好，所以内积这个定义基本上我们从平面移植到空间好像都没什么太大的问题了，就是从定义一模一样，代数式的算法多算一个历程力就好。OK， 好，那我们再往前看一下。好，那这样内积还有什么条件呢？好，内积，所以按照定义来讲的话，当两个向量垂直的时候，它们内积就会等于多少？0啊，这个是很常见的判断。两个垂直的时候，那向量内积就等于，大家可以接受哦。OK， 好，那内积的运算规则呢？我们在上学期的时候，我们有讲过内积运算规则，基本上符合这4大类。而这4大类里面，其中这3大类有名字的运算规则，我们再复习一下。第一个叫做正定性。好，那为什么要正定性？其实就是因为它们内积自己跟自己内积，按照定义是长度乘长度。可是自己跟自己夹的是0度，所以乘上cos0度就是1啊，所以就不用写cos0度，所以就得到这个漂亮的结果。那我们为什么要用正定性？
是因为它看起来就这样子变成一个正数的定值，这个感觉，好，这是定性。好，但是你不要过度解释它，因为我自己逗着自己会变成长度的平方，但是从来都没有自己逗着自己再逗着自己会变成长度的3次方，从来没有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只能看到内积2次之后得到正定性，没有看过3次的内积，它有什么性？没有。为什么？因为3次的内积的时候，你可以去看一下。第一次跟第二次，这个还可以叫内积，因为是向量跟向量。可是内积完之后，它变成数字，所以这个算完之后的数字跟后面这个向量这个点呢，就不是内积，而是乘法。所以你要知道它的差别性。好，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有讲过 ，a 逗着 a 逗着 a 出来不是你想的那个长度，它会变成向量。OK， 好，但是这个题外话讲一下。好，那其他再来。所以这个正定性基本上只能维持2次。内积2次，哦，这样子内积2个内积1次这样子，哦，变成平方。再第二个交换率，因为不管是 a 逗着 b 还是 b 逗着 a， 我和你夹几度跟你和我夹几度是一样的，所以它们内积出来是一样的，所以具有交换率。再跳第4个，具有分配率。那分配率这件事情的话，我上次在上学期的时候，我们有画图给大家看，就是说先把 b 跟 c 向量合成之后，和 a 内积的结果。和分别跟 A 内积之后的结果相加，会不会一模一样？好，按照我们的观察是会一样的，所以这个分配率我们现在也可以在空间化，它也是可以的。所以透过这3个的结果，我们得到了下面这个类2次乘法公式，很像的乘法公式，类哦，像哦。哦，所以我们上学期你如果去翻一下，我会告诉你说，这个就像乘法公式一样。因为我们好像在算，如果 a 加 b 去逗成 a 加 b 的话，乘法公式告诉我，好像就是 a 加 b 的平方等于 a 加 2ab 加 b 平，对不对？所以我们看一下结果，背起来好像我这里有写错了，自己帮我标一下，平方，忘记写上去了。最后结果，真的看起来好像平方加平方乘上2倍的 a，x 比加 y 比加20y，可是这是向量，不是数字。但是看起来结果很像，所以像类乘法公式。可是记住，这个乘法公式只能使用在2次，也就是像括号平方的感觉。你不可以去制造出 x 加 y 括号3次方那种感觉。啊，那么它为什么可以按照分配率？我是慢慢算。那重点在 a 逗着 b 跟 b 逗着 a， 它们2个可以结合成 2a 逗着 b， 而这个呢有正定性，这个有正定性，所以看起来就好像乘法公式一样。好，但是其他的时候就不能再做。好，所以勉强我们还可以在这里用，再多几个，就是这个。对吧？好，就这样，这3大类。哦，在运算的时候，其实这3大类啊，其实看起来都很像乘法公式。不对啊，相加乘以相减等于平方减平方，好像。可是请你记住哦，这是因为我们按照前面那3个条件，正定性、交换率跟什么分配率，所以我们分配了一下正定性还有交换率，所以 a 逗成 b 跟 b 逗成 a 出来一正一负抵消掉，所以就留下这里。上面这里也是一模一样的，所以我们看起来像乘法公式的就这3个，不要再多做解释。好，但是因为我们现在在空间中，所以我们会做一些比较刺激的合成。所以在做这种内积的这种像乘法公式的运算里面，其实我们还是可以存在一个像这样的感觉。这个笑话好烦哦，我把它贴在这里，浪费空间。好，写一下。我们其实还有一个 a 加 b 加 c 去逗成 a 加 b 加 c。其实可以写成，因为这个好像以前被 x 加 y 加 z 括号平方，会有 s 比加 y 比加 z 比加20y 加2y 加2s， 啊，这个就是长这样。好，这个也可以。好，老师，为什么这个也可以这样？上去。
这个为什么也可以？因为这个看起来就像乘法公式，但是它只是2次式而已，所以还可以接受。但是不要给我过度解释什么 a 加 b 构成 a 加 b 再构成 a 加 b， 那就没了。那个呢，如果你今天问我 a 加 b 构成 a 加 b 构成 a 加 b， 那我会告诉你说，前面2个你继续使用那个乘法公式算完之后就是那个东西的这么多的向量，对吧？因为最后那个是乘法的，因为这是数字乘向量，就变成系数积而已。哦，所以我们就使用在这里。好，那我会写出来，这方便大家在使用的时候可以比较直观的去使用它。OK。好，像这种为什么要稍微介绍一下3个呢？因为我说过嘛，在空间中要描述一个向量，其实只用2个来合成，可能已经开始不够了。因为2个来合成的话，可能我们有立体的感觉，需要再1个，所以我们可能会用到3个向量来合成。哦，这件事情开始会发生。好，这边讲到这里。好，那这里有一个系数的分配，就是放大之后再内积，跟内积完之后再放大是一样的。好，这个看过了。好，那这4个运算里面哪一个最常做到？正定性最常做。为什么？因为我们最喜欢考那种合成之后的向量的长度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可以来看一下。